今天我们来这里吃饭，奶奶有事情不能来。这是一个 Resort 怎么说呢，不知道汉语怎么说，休闲村好像是这个意思哈，农家乐应该是吧。你们可以看我身上有多少衣服哈，或者有多少东西哈，一个包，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孩子的尿不湿的包，后边还背了一个包。哎呀，我这太不易了，比抱孩子还累呢。看看我这是和搬家似的，大包小包，我觉得我这就有点像逃难的了。先进去，里佐特应该就是那种的农家乐吧，我也不知道怎么翻译。好一个，今天爸爸找的这个地方非常好，还有花呢，你漂亮。大家都在这吃饭。张石安也醒了，张石佑也醒了。那都快点。把这个尿不湿包。哎呀，看张师傅搁这喝，喝个大小大人似的。근데거기서안춥나애들이딴데옮겨야될것같은데애들이춥것같은데그럼우리거기서옮길까아여기밖이라서여기일부러앉은건데아여기서애들이춥다이자리가예이자리가코로나걱정은안하고더갈거고요근데저도애들이추울까봐조금걱정이된다今天我们来到了农家乐，爷爷和安安坐一块吧。주스하나먹어주스주스먹지마이따가밥먹고주스먹자알았지응밥먹고이거그거과일하고주스먹자애들걸두개를시킬거하나하나시키면되지아이들밥먹은지좀됐잖아그러면안먹으면너먹으면된다뭐点的啥呀？干杯金，点了干杯金。신선로갈비찜行，你点的这个排骨，哎，여기서수바도있나这里也能住啊这个수바여기리조트야리조트아这是리조트리조트就是什么度假村呗度假村呗
村吃了。度假村。度假村。我们中国农村的话叫农家乐。그래어호텔같은건데뭐두자두자로처럼두자아두자촌응아이야今天我们来度假村了아저걸봤어아빠어멍멍아아이거저거봤어가자고랑이보러보러갈래보러가자보러가자보러가자가자보러가자기다리는게필요아뭐야이거아니괜찮아그냥去看长颈鹿去了去吧谢谢啊张哥拿个手机拿个手机先别动谢谢那慢着吧弗朗伊老虎 Tiger 老虎 Tiger 弗朗伊弗朗伊弗朗伊 Tiger The Lion 找到好玩的了노랑이꼬리아이기타기타어머나小心点哈弹吉他呢这俩孩子你姥爷最喜欢弹吉他了我爸爸弹吉他可好了年轻的时候就弹吉他到现在还弹吉他以前还组过乐队呢我爸爸谁说你了我爸爸是文艺小青年现在没事在家就弹吉他我大舅吧舅舅吧在家里弹钢琴아빠여기있잖아할아버지할아버지할비어시윤아저거뭐야할비응上次把那缝的那裤子现在你看能穿了吧之前都不能穿太长了买的正好山的头发是有点长了就愿爬楼梯爬吧因为这个疫情所以就带孩子出来的特别少觉得都对不起他们早教课也不敢去上什么也不敢去弄얘들아거기도올라가지말자让他爬吧没事儿你看张石又哎呦哎呦哎呦这和大人似的你不用领他让他自己爬自己爬你看张石又和大人似的你看哎呦张石安他得张石安很谨慎这孩子特别谨慎这孩子也心细也慢和他爸爸一模一样他爸爸小的时候就特别听话特别老实不想让他这么听话让他皮一点我小的时候那皮的那都简直不叫小孩张璇就特别谨慎的孩子能坐得住这孩子拿东西也能拿得住比较稳自己心里没把握的事儿他不做张石又就像我一样比较大胆
哎呦哎呦，那就自己下楼梯了。爸爸领着下楼梯。七月，你都不可配，轻轻的给扔下去。啊？让他自己下。刚才没看着，哗啦哗啦哗啦自己跑下来了，千万别摔着了啊！我不拍了，不能拍了，得领着孩子了。孩子。熊老虎呢？你看在这儿。哎呦！刚才从楼梯上，那个楼梯把他抱下来的，那张人又爬下来，一个。呀呀。还有力。一个，看还来不及弹弹吉他的。还来不及弹了呢。打一站不是，都忘了以前会这个东西就得常练，要开始养生配啊得啊。啊，爬比娃大，爬着。嗯，爬着。爬着，爬猫过了，爬着。爬着，吃饭去，走。吃饭吧去，走，这是。吃饭去了，比谁都忙。空闭空大熊，哦呦哦呦大熊，哎呦哎呦，你干啥？你抱熊熊啊？你给我儿子洗手。我爸，你咋回来这晚呢？啊，峰哥中风了。啊，都快一点了，你看。嗯。什么时候出来结果？出来结果了？没有。咋这晚呢？什么时候出来结果？可能两点吧。两点出来结果，都不睡觉了，都在家看选举啊。哦，给他不保送。谁第一啊？아까전에는아유재명이第一名이었거든아근데刚才윤석열이第一名됐어아那就尹锡悦赢了呗그건몰라왜냐아직까지투표가개표가반밖에안됐어아一半还不行啊어还没弄完呢어你投的谁啊张宇张宇你是不是没听我的我干啥听你就知道你没听我的你啊我跟你说要是他要是装了萨德我就跟你没完张宇我跟你说